中低海拔森林生态系。森林将大地装点得美丽又神秘，走入其中就会发现处处充满了生机。在大自然的生态中，偶然有个小身影，出其不意地露个脸，带来一份意外的惊喜。这里真的是野生动物的天堂。在本岛，台湾猕猴是除了人类以外唯一的灵长类动物。它们活跃于树林之中，主要是以植物的果实和嫩芽来填饱肚子，其余的时间则是在树上休息，或者找个同伴彼此理理毛。理毛是猕猴群中很重要的社会行为，不但可以达到清洁的功能，还可以维系社会关系。顽皮又机灵的小猴则多在妈妈的身边依偎着，不然就是找其他的小猴玩耍去了。蓝腹鹇最明显的特征就是雄鸟尾部有着很漂亮的白色长羽，过去这一直是原住民常用的装饰物。100多年前，英国的博物学家史温侯先生在淡水首次发现了蓝腹鹇，才将它定为台湾的特有种。蓝腹鹇的母鸟则长得十分朴素，它们常常一公一母地出现在森林底层觅食。赤尾青竹丝是台湾分布最广、数量最多的一种毒蛇，它们多半在夜间活动。翠绿色的外表使它缠绕在灌丛或树枝上的时候，有了很好的隐蔽效果，常常让人忽视它的存在。它们往往整晚待在固定的地方，等待猎物从身旁经过。青蛙和老鼠都是它期待的佳肴。